人大清线。今天我们来玉环赶一下海啊！这个地方呢叫白沙澳沙滩，看着还不错。我们看看这边能捡到什么海货。玉环呢，我经常来，然后这边的海边跟东头很像，所以来这里呢会感觉很亲切。玉环在历史上呢，很长一段时间呢，它是属于温州的，准确的说呢，是属于乐清县下面的一个乡镇。开始啦啊！这种带水坑的石头我们一定不能放过。这不来了吗？第一只上货，这个头还挺大。第二只还是在水坑里抓的，拿下。正所谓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兄弟们，咱们必须要有一把趁手的兵器啊！3年了，你终于下岗了。很多小石蟹都躲在沙子里，你们可要擦亮眼睛哦。这里的石头下面还有很多小白虾。哇塞，好像是只青蟹。我去，原来是只蜕壳的，白高兴一场。这边礁石缝里的蜡螺还挺多的。我靠，这里有只大的！哇塞，我刚没看到。哎呦，还挺凶，不好惹呢。哇，涨潮了，要撤退了。今天就先这样吧。总结一下这边的货呢，其实不是很多哦。那我今天其实也算运气好吧，抓了几只大的。接下来呢，我去玉环其他地方再找几个拍给你们看看啊，看看哪里货多。今天视频就先这样了，拜拜。